大家好，我在这里简单介绍一下，我叫田成泰。今天呢，很荣幸来到这个地方，也谢谢议席给我这个机会，站在这个台上，因为我比较不善于言谈，有的地方讲的不好，希望各位多多的包涵。今天我要来这边跟各位谈一些我的柴烧故事。柴烧我是一个门外汉，完全不懂。那我以前有收了一些台湾的老家具、老陶艺，那我对这个老陶艺是非常的欣赏。那我跟我太太就在聊，说我是不是可以来也来做做看。那我太太说，她鼓励我，她说土呢一包300块，你可以把它创作3000、3万，甚至于30万，你办得到吗？我说这个没有问题，我办得到。很多朋友跟我说，你不懂，你又要玩陶，那不是那么简单的。后来我就不管别人怎么说，我就进入了这一行。我跟我太太说，我6年的时间给我，我会把这个陶艺做得非常的好。6年，我跟我太太说，6年的时间，其实这六年的时间我都是完全没有收入，我家里面的生活完全是靠我太太在淡水老街开了一个小店，完全靠她在支持。在这6年当中，当然是很辛苦，没有老师教，完全是靠自己摸索，并不是那么简单。那因为我有很多的朋友都是在做陶艺的，但是他们做的陶艺跟我要的不一样。因为我要的，我要做徽釉，台湾呢没有一个徽釉的老师，因为徽釉是很麻烦，没有人愿意下去做。因为徽釉你要有地方烧，把木头烧成灰，这些灰你烧完了，这些灰你要拿来当釉，你还要筛过，你还要洗过，光洗你要洗了9次以上，因为它含强碱，你要洗得很干净，再把它晒干。一吨的木头，你可以烧出9台斤的灰。这9台斤的灰，你如果说以一个5斤的瓮来讲，顶多可以上九个瓮你就没有了。但是你要烧这些灰，你必须花了15天，所以这个灰取得不容易。所以一些陶艺家也没地方烧这个木头，一般都住公寓，没有这种环境可以去做，所以就很少陶艺家去做这个徽釉。那我偏偏去选了这个徽釉，因为我不懂釉药，要懂釉药你还要去上课，那我嫌麻烦，我想说就用最天然的木灰拿来当釉。这个木灰釉包括拉胚，在我足足研究了6年，在这6年的时间我吃尽了苦头。6年后我觉得我的作品成熟了，应该可以去找一个店家，我就带了几个茶碗去找了一个店家。我把作品拿给老板看，老板跟我说，你的作品我可以接受，你车上还有没有？我说有。那车上的全部单那个老板全部拿走。老板还跟我说，你家里面工作室还有没有？我说不多，还有几个。他说那我们过去，我顺便拿。第一次作品受到肯定，非常非常的高兴，非常兴奋，马上就跟我太太说，
你店不用开了，我可以做陶就可以养活你们了。真的是第一次六年的时间，第一次作品受到肯定，那个心情我不知道要怎么形容。啊，这个釉呢，木头烧成灰，它的灰就是你釉的原料。那釉的原料，你自己再去看要用什么去配。那我就到海边找漂流木，到山上找了一些枯树枝回来，把它烧成灰。烧成灰了以后，再拿来调土，配釉药就配好，上在作品上面下去烧。啊，漂流木，我们在选漂流木，我对木头还懂了一些。好比说我今天要剪块木，那我就是全部都是剪块木，块木剪完了，明天要剪的哦，相思木，我就全部相思木。我木头跟木头是没有混在一起，单一的。你如果两种木头混在一起烧出来只有一个颜色，那你如果两种分开来烧，两种颜色。我们的作品颜色是这样子分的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是块木，我们台湾的块木跟相思木所烧出来的。啊，这一件相思木跟柚木，这个柚木是进口的，这个也是相思，相思跟块木。它这一件作品比较困难的，这么厚的釉，你在烧制过程它会开裂，几乎十件进去十件都裂。这一件是刚好非常幸运，它没有开裂，是完整的。所以这件作品就是我烧出灰釉的作品里面比较经典的这一件作品。接着后来我陆续在这个灰釉这一方面，我做了差不多13年，我发觉一个问题来了。第一个，没有台风，你没有漂流木可以剪。而台湾这几年都没有台风啊，没有台风，你海边没有漂流木，我就发现这个木头取得不容易。那我就跟太太商量说，我们是不是要来转换跑道，换来烧柴窑。那柴窑你一定要有一块地，那我们就准备买地。南庄是我的故乡，那缘分落在南庄，我们在南庄买了这块地，盖了工作室跟窑厂。那盖了工作室以后，我跟我太太说，我们去找一个简老师，简明道老师，他是柴烧，他在日本备前那边学柴烧，那回来台湾自己盖窑。我去找他，我跟他说，简老师，我想来你这边学柴烧。那简老师一口答应，他来。那我就跟太太两个人在简老师那边学了一年。为什么要学一年呢？简老师说，你春夏秋冬它的温湿度、压力、气温的变化，还有风力、压力，你都要懂。结果我们在那边学了一年以后，回到南庄开始盖窑。为什么要自己盖？可以请师傅来盖，因为柴窑在烧制的过程当中，它会热胀冷缩。啊，你窑是有寿命的，差不多是50窑就要淘汰了。我盖这个窑，完全是我连叠砖都不会叠，我自己盖的窑，花了一个月的时间把窑盖好了。盖好，现在准备木头要烧这个窑。啊，木头要准备5000公斤，我们烧一窑普通都是要5000公斤的量，大小都要有。那木头准备好了，开始叠窑。这个是叠窑，叠窑是有技术的，不是说你随便把作品摆上去就好。你要让火怎么走，怎么串。好比说你作品要摆这里，我要烧这个火痕会从这边过来，那你就是要什么作品来挡，什么作品来遮，这都是有学问的。
这一件作品是我烧这个柴窑里面烧出最经典的一件作品。这件作品60公分，它前面为什么凹下去？它是躺下来烧，你如果摆正的直的，你烧不出这种效果，你必须躺下来烧，躺下来把它支撑着，让它火从底下窜过去。啊，它上面这些火纹是我们的设计的火路，让它火怎么跑，是这样子烧出来的。这件作品我每一窑里面都会复制一件这个作品，但是我烧了60几窑里面竟然没有一件跟这个一样，没有办法复制出来。柴烧比较好玩就是这样子，它每一窑烧出来都不会有一样的作品，那就是靠你自己烧窑的技巧怎么去变。这个就是要制造刚刚那件作品的窑变。窑变分很多种，第一，它窑变你可以把窑变由土坯里面转换出来，那另外一点就是从你落灰让它转换。落灰转换就是你必须要在高温1200度的时候投炭，因为你窑封起来，你要投炭的时候，它从侧孔倒下去，让它窑里面产生氧化还原共存，它出现了窑变。窑变以前的人是说啊，烧个10窑20窑看有没有一件作品会产生窑变，但是我们这种烧法是每一窑里面都有窑变的作品，你可以固定位置可以做出窑变的作品。就好比说我入炭孔下面可以到入炭的地方，就是这几件作品会产生窑变。啊，柴烧你只要敢变，它每一窑都是有不同的新作品。柴烧就是要敢变，你敢变哈，不是成功就是失败。就好比说我经常把作品一而再的回窑，就是我这一次烧出来我觉得不够漂亮，再回窑把它放在窑里面让它再烧一次，因为我比较喜欢有层次的作品。那我们在窑里面烧一次顶多是这一边有一点落灰，那后面是空的，没有什么层次，那就把作品再回摆回窑里面再让它烧一次。我的作品有的是在窑里面烧过5次，它层次出来层次就会很多，就会很丰富。前提就是说你回窑你要心理准备，第一个，你如果烧成功了它会很漂亮，不成功就是开裂毁掉。那柴窑的作品你说精彩度就是要用一直重复回窑，他的作品的精彩度会让你意想不到。这个我要特别跟各位讲一下，窑里面的窑壁，这个是我烧了40窑，40窑以后它已经不堪使用了，我把它拆掉，我把这一片墙小心的拆下来把它保存起来，我准备盖工作室的时候要把它装置起来。因为这是烧了40窑，每一窑的落灰附着在这上面，非常精彩。这是我最精彩的作品，是这个窑壁。这一件作品如果烧窑的人看到这一件作品，他可能要流眼泪。这一件作品是在烧窑的过程当中，我们投柴太用力丢到我们作品的脚柱，
脚柱倒下来，整个前面全部都倒下来。那倒下来第一次倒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我在休息，我太太在烧，她跟我说：“哎，摇怪怪的，好像倒了。”那我起来，两个人坐在摇前面，傻了，不知道要做什么。到最后我说把它封起来，等它降温再来收拾啊。那第二次，2005年再倒一次。这一次就学聪明了，马上去拿相机，我就拿铁钩子把作品勾出来。那为什么要把作品勾出来？因为它只倒前面的，后面还有一排，因为那快封窑的时间了，那就赶快把它拨到旁边，木头照样再丢再拖柴，救后面的这一半。结果后面这一半被我们救起来了，烧得非常漂亮。它凉了以后是这个颜色。那这几年我在陶艺上面我做了一些变化，因为我很喜欢去挑战一些有困难度的，就好比说这件作品，因为现在我们台湾这边很流行拘捕，好的作品也拿来拘捕，不同素材搭配，陶也很多用木头去搭配，好比如说陶壶啊，它的把拿来用木头的把下去，那用拘捕的就是你要打洞，拘捕不单单是好的可以拘，你摔破的也可以拘，好比如说我盖子摔成两半，把它锯一锯，你还可以泡。很多人都是有的是故意摔破再拿来锯的。那我们台湾最近也很多人在学这个拘捕。那拘捕这个绝活，大部分都是从内地那边传过来。我们台湾这边也有几个老师在拘捕。那我是从一个辽宁的老先生那边学的，因为当初我想去他那边跟他学，他说不给看。那后来他来台湾开课，那我就去报名啊。这一件作品是一个茶仓，它不是坏的哦，它是好的。我拿锯钉把它锯上去，锯上去就是陶跟金属搭配。这个茶碗，我对茶碗非常有兴趣，我喜欢研究这个茶碗的握感，还有我们的旧口感。这个是壶，我喜欢用这个木雕、石雕的感觉，用木刀把它削过，这种感觉呈现。这个茶杯也是用削成型，削出成型，在烧窑的过程，结晶点也有，金属光也有。那我另外一项比较喜欢的，我比较喜欢做这个达摩这一类的。一般我们看到的达摩，就左边这一件就比较传统。那我把这个达摩呢做的比较逗趣，尤其是达摩在早期有一些玩股票的人都说，玩股票的人里面一定要摆一尊达摩，这样子会很赚钱。这又另外一件，这个我特别把他的眼睛烧得炯炯有神。这一件作品是徽釉的作品，徽釉的作品我把它再一次放在柴窑里面，用柴窑去烧，烧完了它所呈现出来这个蓝色很难得，它这个蓝色是要到温度的临界点它会产生蓝色的，你如果再超过几分钟它整个变成白色。那灰这个是落灰，因为它在这个温度温浴，我们柴窑是1280度，电窑烧灰釉1220度，那你1220度的作品摆在1280度，你就已经超过60度，所以它的表面的釉会整个往下流。这一件作品
是我好像是十年前的作品，最近上一摇上个月才开始再拿来放在电窑里面烧，这个就是我们烧窑辛苦的地方。你可以想象1250度，你站在那个窑门口在投柴，那个汗哦，你衣服换下去马上湿的。所以我经常跟人家说，烧这个窑就好像在修行。很多年轻的陶艺家都在问你，这样子在烧，你觉得要用什么去平衡？我说我只知道下去烧，我不问收获。烧这个柴窑你要成功真的很难，不是那么简单，很累。我都跟一些年轻的陶艺家说，烧这个柴烧你只要多付出一点，他就会回馈给你。谢谢，我今天讲的不好，希望你们多包涵。